大家好，我叫张东敏，我来自于台中州南投郡，我住德山。首先，我上这课拢要您介绍一下，是啊，台湾民政府大概活动，伊个开会创啥，拢有四种旗啊，美国旗甲日本旗，咱看有，啊，过来这个就是，这个叫美国军事占领旗，这个、叫 USMG， 美国军事政府，叫美国军政府，啊，这个旗啊，我要解释这个旗啊的意思甲意义，这个旗啊红色的这个圆口啊，这个、就是日本。台湾你看有啦，日本台湾，啊，这个就是美国的旗啊，这是、个、美国而且占领台湾的旗啊，你进前有来家里迄个进前有美国去打海山哦，将伊拉克打倒，海山的政权啊，去瓦解，伊拉克土地面顶哦，加一个旗啊出来，土地佫加一个，迄个就是伊伫伊拉克的军事占领旗。两国战争，两个所在战争，拢军政府，军打赢人，军政府成立，协助比占领者都是战败，伊爱成立一个民政府，所以讲军政府甲民政府这个啊，这个是当时熟悉起来，所以这个旗啊，你来看 USMG 这四字你爱记哩。你有请咱的身份证，咱这四字美国军政府这四字，未使乌白用。如果你要乌白用，目前全世界你就知上强的国家，武力上强的，就是美国。这就是国防部内的一个单位，这就叫这四字伊也无授权，绝对咱唔敢用的，咱现在会使用这四用美国军政府，后一个旗啊，就是咱。台湾民政府代表旗，这个2007年，咱台湾民政府是2008年二月初二成立的。不过这旗旗啊，2007年，美国就交咱秘书长嘛。是啊，咱后边成立伊就交予咱，因为咱台湾人有出一个交予人，就是咱秘书长。所以讲伊这个旗啊做出来意义啥？这个红色的圆口啊，同款叫日本。内底有六个白色的星，这叫六洲。较早日本时代时阵叫五洲，较早五洲是台北、新竹、台中、台南、高雄这五洲，无宜兰洲，所以即摆加一洲出来就是宜兰洲，所以恁老大，这毋是咧替伊广告的，恁即摆看感冒师师傅啊，伊的制药厂就用五洲制药厂，迄是咱台湾哩日本时代上大药厂，叫五洲制药厂。所以这个六洲，这个内底是啊，这个要用黄色的，这个黄色的就代表亚洲，这我等你解说哈。这台湾朋友，这个旗啊是美国的外的星星，伊伫只军事占领外走，美国外走，所以这个旗啊做较做意义的，我来讲是啊，黄色的代表亚洲。这个1951年的时阵，这奥运有反旗。那色的是欧洲，黑色的是非洲，红色的是美洲，黄色的就是亚洲，绿色的大洋洲，对不？这个黄色的，咱台湾民政府旗内底这个就是，就是代表亚洲。所以目前我所话研究看哈，美国的国旗啊，意义也真好，又遐星星，50个洲代表，50粒星星代表50个洲，过来看咱。台湾民政府代表旗更有意义，所以讲你看这个时阵，你就去看到，所以讲你若去看这个时阵，你若去看到讲，一挂这物件会造成，这个就是咱今年，咱每一年中华民国足济新闻啊，有当足无意义的，今年的新闻足济啊，会去造成足轰动诶，足乱诶，你这个议会，这个也讲卫生纸要起价，甲当卫生纸起价无？先来讲这個，因为每一届台湾地区啊发生一挂足重大，无爱台湾人知，
伊就用媒体咧看新闻，啊，先讲卫生纸要起价，无起价。过来，三阿公两岸一家亲，美台一家亲，吼、哦，柯文哲讲两岸一家亲，柯文哲讲两岸一家亲，伊歹讲个清楚。两岸一家亲就是两岸中国人一家亲，是两岸中国人。咱有诶，只大久啊，咱有人向洗脑，讲咱台湾人也是中国人，吼、哦，有当向洗脑，毋是。你也要去做中国人，你用去做中国人。像这个这十外公一个议题有无？迄做胖掉冠军啊，吴宝春有无？人伊讲伊是中国人，人伊自愿要去做中国人，迄就是叫移民。所以你媒体上你免去人攻击。今仔这个人要做美国人、加拿大人啥有无？迄就是伊的人权，人伊来去选择。好、哦，伊来去选择，迄唔是讲阿姨对台湾人呐，人伊根本要做中国人，好、哦，所以咱今年的新闻上啊，看到这侪，够什么499无吃到饱，哦，大家排队啊，迄度去看啥新闻，你敢知？就是美国通过一个台湾旅行法，是安那中华民国要作件这通过这台湾旅行法，台湾旅行法迄通过就是要美国甲台湾的政府官员要见面，唔是甲中华民国哦，伊也甲中华民国也用个中华民国旅行法，是啊用台湾旅行法，是啊中国讲台湾即块地伊个，结果中国唔敢设一个台湾管理法，美国设台湾管理法，美国甲伊个国会通过的参众议会通过的法，拢是属于因的宪法。哦，像台湾管理法、台湾利用法，因拢已经入去因的宪法内底。哦，啊，台湾利用法通过了，伊就是我台湾人讲爱奇怪，啊哪这？所以讲，伫中国今年的人大会议啊，哈、哦，十三大人大会议的时阵，迄、那个记者就去问王毅，王毅就是中国外交部长，中国即摆外交哎对我讲话有准绳的，就是王毅。啊！伊个顶头是谁？就是习近平。因个讲话拢有迄个分量，就是因代表吼、哦。所以伊去访问中国个外交部长王毅讲，伊有啊回应，讲阮当然要求美国要严格遵守，做出承诺是什么承诺？吼、哦，就是严格遵守一个中国原则，甲坚持三个公报。一个中国，这咱大家拢听袂清楚。伊啥叫美国去遵守？联合国吼，伫1971年10月2号，吼、哦、有通过一个2500决议文，吼、哦，所以讲联合国通过就是讲一个中国，无两个中国，因为中华民国引起中华人民共和国灭亡，啊，这中华民国伊也歪讲，所以伊是讲要遵守一个中国原则，就是2500决议文，啊，就是个美国一个中美三个公报。哦、所以伊讲遮是美国提倡，你这个台湾你用我通过啊，吼、哦，就是安那，伊这个记者我来讲，这记者遮落记者讲的，讲中国媒体记者讲，这就是台美要互换，就是讲蔡英文要跟川普见面。如果蔡英文要跟川普见面，我来讲啊，唔是叫台湾你用法，叫中华民国你用法。好、哦，这你要注意听。哦，啊，伊讲安尼。安尼，蔡英文啊，甲川普，因咧讲的话，就是一挂假的议题、假的新闻。讲安尼，中华民国是毋是血崩式的断交？因为中华民国这几年拄咧断交嘛，毋是断交，是中国要求联合国，吼、哦、执行这个2500决议文，都无中华民国要闹他，中华民国甲人建交、断交迄无，就是开始。在的人拢唔爱甲中华民国交火啊！吼啊！最主要，我哋讲伊这个新闻内底，就是王毅有讲，坚持一个中国原则，不同台湾官方往来，各国遵守国际准则，大势所趋，势不可挡。啊，这乌字是我加落啦。即我就恁解说讲，人中国外交部长也怎啊讲，美国嘅官员要甲无共，吼、哦，台湾嘅官方对咱台湾民政府。要来往啊！国际准则，这个准则就是国际法律啊。大势所趋，势不可挡，就是讲全世界去看啥，你知无？美国你要啊无缝接轨，将这个政权交台湾民政府，
啊，势不可挡，就是看这個，因为咱局势已经起来啊，所以讲，这个台湾以前话内里啊，就是做成这啊。啊，我要你讲这个新闻，你要注意听讲台湾的媒体的新闻，你要去看啥？看伊本人讲的话，甲记者所讲的话，记者所讲的话甲本人所讲的拢无同，所以才将台湾这个媒体已经乱了，咱百姓也拢乱了。我电话人讲，咱用洗脑，啊，有的人唔相信，一看就讲，哎，真的咱用洗脑呢，洗甲笑眯眯，规个头壳唔知。哦，你即摆看这个新闻，你也看，你就知影讲，王毅所讲话甲记者所讲话是差哩大。好，后摆恁人个采访上，你爱采访迄个人所讲的话为准，唔是记者讲的。好，你来看这篇新闻。谢谢，谢谢。台下记者大喊台旅法，让原本要结束记者会的大陆外长王毅决定停下脚步。我们当然要求美国要严格恪守他做出的承诺，遵守一个中国的原则，那么坚持中美三个联合公报。对着美国喊话，正因为最近通过的台湾旅行法可以允许台美高层互访跟见面，未来更渴望看到蔡川会让北京政府强烈反弹。其实这一场中外记者会，台湾问题成了焦点，陆媒还关注今年台湾的外交会不会出现雪崩式断交。坚持一个中国原则，不同台湾进行官方往来，也已经成为各国遵循的国际政策之一，当然是大势所趋，而且势不可挡。梵蒂冈会是下一个断交国吗？王毅没有正面回答，只再度呼吁要台湾承认九二共识。但其实王毅所讲的意思，美国要跟台湾民政府这官方来往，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将来无打压中华民国，伊更加无打压台湾，是媒体讲，你这拢看有啊，但这篇短短的新闻就看有啊。哦，是啊，中华民国媒体伊唔敢去解释遮清楚，啊，是阮一挂讲师，一挂咱台湾民众才了解法律了后，阮啊恁遮学员恁讲较搁较清楚。哦，台湾民众这是真诶，假的你去看就是真诶。如果啊假的，早都台湾民众因都抓起来啊。哦，啊你也去看，是啊，全世界无人承认中华民国，就是无中华民国已经消灭啦，都像较早清朝。较早有清朝无？有，已经消灭啦。即摆中华民国有无？已经无啊，消灭啦。所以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初代中华民国，吼、哦，即个看清朝是去中华民国初代，啊，即摆中华民国去中华人民共和国初代，迄就是因内战战争吼、哦、来去的过程。最主要过来就是讲，我要恁讲的。台湾民政府成立正规对2010年哈、哦、开始上课正月14、15、16上第一期的开始较大，经过这侪年7、8年，是安那拢无代志，今年吴怡莲出这代志，就是这个台湾旅行法通过了后，美国的商业部哈、哦、官方呢要甲咱台湾民政府正式哈、哦、来往看，所以惊到啊！中华民国知影讲，这个政权那边无去啊，怎样触动这吴怡莲，这整调人员啊，吼，所有可能启动了一千人以上，足恐怖的。阮各所在的东心山吼，拢向调去夜谈作者，吼，这我拢知，吼，啊是啊是啊，你惊到，就是美国因那边的官方有看，吼，官员，吼，这是美国那边的官员，吼。就是讲5月23，今年5月23，伫美国华盛顿 D.C. 要办一个吼、哦、商业会议，就是美国的商业部长要甲咱会议，啊，因要甲安排甲咱会议，甲一挂电视台吼录影媒体啥有诶无诶，所以这时间的地点，你上咱的官员吼、哦、去看，时间伫遮，啊地点伫遮吼。哦啊！你看，协办单位哈、哦，就是咱台湾民政府，台湾 Civil Government 哈、哦，即台湾民政府，啊，咱的代表伫里遮，即拢袂假的物件，所以讲恁去看了以后，你去爱上咱的官网看，哦，恁也要上官网看，袂晓你爱去里看，哦，咱台湾民政府不管是有作新的一挂官网会出来，所以咱要这个内里以后，哦，像中华民国人看新闻，即。
啊，然后这个内就是大动作人，诶，咱秘书长甲夫人、甲地主收押禁见，啊，讲咱诈欺，啊，有诈欺无诈欺，恁来看就知啊。因为恁这新的学员来，恁来这来就知啊。咱人来这人食饭大食，吼，啊，上课一挂迄啰资料，吼，课本的资料啥好哩？这爱钱无爱，吼，这爱钱，吼，咱人消费嘛，吼。啊，都、就是爱情，啊，因啊要投诈欺，前日来申请台湾民政的身份证，钱交的完，阮身份证也好恁，因有诈欺无？哦，这程序上拢咱做拢足正常的，所以讲因咧做的定数拢足趣味的。啊，个人讲的，个工作事实的，咱做这张证件会使，是真的会使，哦，唔是假的啦。哦，所以讲咱过。过伫遐，是啊，因商业部部长迄工程无去，你知无？就是白宫川普啊，叫伊去白宫，啊，就是安那，就是吴依林这个类吼，因美国迄啰商业部部长讲过，哎、欸，啊，这件代志足重，小可迄啰伊只入去白宫内底甲川普见面，啊，这个就是因商业部的秘书长吼，啊，这个就因这两个拢参议员。一个就是民主党诶，一个是共和党诶。美国是两党，所以因共和党甲民主党拢派一个参议员来代表，甲美国商业部部长就代表，这三个就代表美国所有的官方来甲咱台湾民政府见面。吼，啊，这中央通讯社这拢未使了。如果这也做假，咱问题足大啊！吼，啊，所以而且。哦，咱的 logo 甲咱迄落，咱协办单位嘛，所以这个问题了，嘛造成这啊，阿妈各类时阵，咱就去参加了。哦，咱22月2日，咱的官网后只，哦 ，TACC 正式成立。哦，啊，财委会咱要庆祝聚会了，正式要成立。哦，咱顶个已经正式成立了。心里对，你来看咱这 TACC， 恁拢去咧观望，啊，你这 TACC， 恁若无啥知吼，恁两去等于恁各州问恁的总秘书，也是只郡守会知，哦，伊会恁讲，也是只部长吼，啊，这都是咱参加了，你看参加 TACC， 这类就是，唔是干安尼尔，美国的一电台，迄声援咱必须顶个夫人。美国的电视台的节目啊，哈，唔像咱台湾讲足侪人收看。美国因的收视率上好是电台，因为一周一周看车吼，一周赛过一周，因拢听电台，吼。所以这电台的人用的是就是讲叫 ROC 要注意讲，吼，对咱的领导者就是政治意图破坏，这拢真呢。吼，开始美国开始启动调查这代志。啊，这拢是个全国性的广播哦，而且就是加一挂政，这咱去咧官网看，恁达看，免我解说作者，因为上好一挂作者咱来讲诶。所以咱参这 TACC 成立了后，你知影欧洲商会、中华民国、哦、中华台北、甲台湾制造也拢消失啊，这个新闻一主啊，恁找无啦，这也是我无一东西找出来，啊，这毋是选举的问题。咱顶年去参加联合国有无？参加联合国了以后，中华民国一挂旗啊拢降落来，邮局的旗啊，各管是村总局有邮局的旗啊，村呢，你穿伊的外交部衫有无？中华民国外交部衫，伊的中华民国去旗啊拢下架啊，美国拢将伊下架，这咱台湾人看无？这就是无缝接轨，一项，把踏一步踏倒来哦。啊，这毋是中国哈？哦大力施压，我都叫你看了王毅的讲话吧。王毅也去欢迎啊，欢迎美国跟台湾不同官方来往来，就去讲台湾民政府。哦，所以讲，刚迄个新闻你看到奇怪，啊，种新闻放落台湾的百姓听有无？听无？恁如果今仔无来上法律课，恁根本只课都只听这新闻，恁听无？好，啊，你若去看了，恁就看，恁就听有吧。啊，这就是要举办高峰会议哈，啊，就是咱后甲迄落川普内底重要人士见面，
所以一寡咱的官网，我哩讲强调咱的官网，你拢爱去滴看。迄落咱顶个月过的时阵，真大真大的收获，足大的。因为美国总统，因拢知，因拢知影这件代志，哦。所以讲，我拄则哩讲过啊，哦，吴宝春伊要做中国梦嘛，这个叫，因这一个俗语讲叫脱台者啦，脱台者唔是闽南，因为。伊看台湾无未来，台湾的政治乱也是安那，吼、哦，伊想要离开台湾，要移民，迄叫移民。这最主要是真济中国人，人伊要离开台湾，要等于中国，伊知影这地唔是中国人的，所以唔啊讲，进前你也捌听到电视咧讲，一挂中华民国将官退休啊有无，拢走等于中国去个啥江津川，吼、哦。人嘛讲国军、共军、国民党军跟共产党军都是中国军，人因来等于，哦，两岸的中国人也是中国人呐，哦，你也记得这个，所以因脱台者是因要等于，哦，作者拢要等于，哦，因要等于大部分也等于打，因大部分也等于平滩岛，平滩岛迄个就邮政储金掏空啊，哦，你伫2017年8月10号，你也讲邮政，你谷歌你也提个。看新闻来，用 Google 去查询，邮政储金掏空，迄新闻就造出来。2017年8月7日，迄个新闻就造出来。邮政储金掏空，遐钱拢摕去伫平潭岛去，平潭岛去好，就是遮要脱台者，遮要离开台湾，遮要过拢带离遐用去好，这也是种无缝接轨啊。所以讲，你顶年6月2号，王毅也一段讲迄一段话啦。难民不是移民，终将回到祖国。你难民过安那走，你也是难民。除非你去提，你有去有办法，有办法去入籍伊个国籍，啊，别个国籍，你也唔是难民。无你是永远是难民。啊，难民唔是迄边个人。为了这时空背景吼，战争惊恐吼，惊伊咱人个寿命，惊伊造成迫害，所以伊会逃离这个危险所在。哦，难民唔是咩人，哦，伊即句话就有影射，就讲台湾即个中国人，因难民吼，唔是移民，后摆伊也是喺等于因的中国，吼、哦，即句话讲得足清楚的。啊，你过来看、這個，美国不可能让台湾去跟中国真的同意，在现阶段他一定会控制，那美国也不会真的让台湾去搞台独，去激怒中国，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变成假统一跟假台独。现在台湾的选举啊。他常常会投给这个党，不是因为他喜欢这个党，而是因为讨厌另外一个党，所以因为讨厌这个党才投给这个党。那投完以后就开始后悔了，因为两个党除了统独意识形态以外，其他都相同啊。那可是其实统独你知道，在笼罩整个台湾政坛大概20几年，你知道。可是我后来一直在想，他还是个假议题的。为什么？美国不可能让台湾去跟中国真的同意，在现阶段他一定会控制的，会有抑制。那美国也不会真的让台湾去搞台独，去激怒中国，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变成假统一跟假台独啊。可是问题是哦，假统一跟假台独，它虽然是假的，可是它弄假成真，你知道，它还是真的很明显的在影响整个台湾的政治。伊讲这弄假成真是啥，你知无？咱人去用洗脑，洗到变真的啦。爱弄假成真嘛，无可能，因为伊讲假统独假。哦，假统独，哦，假独，假台独，哦，就是讲假台独，最主要讲假台独。作势咱台湾这些人，台湾要独立，伊拢误会啊，拢作想讲要对中国独立出来，唔是？你要看这块地是谁的？是中华民国作想要对中国独立出来，不过咱台湾唔是无法度。啊，这独立，哦，你也记得哦，美国无可能去独立，中国也无可能。你中华民国要对我中国独立的时阵，中国会派兵来你拍。如果你也不是要对中国独立的时阵啊，吼，美国讲的，换谁要你拍？换美国要你拍？谁独立代表战争？这恁也会记得。这咱我就来提醒了，用阿爹哇，是安怎弄去这独立的人骗家呢？独立代表战争。你200多年前有一个国家，即摆变强强诶。也是有独立战争啊，有无？美国华盛顿独立战争，
现在美国要独立的战争，伊要拍赢伊的母国嘛，英国。迄阵华盛顿也是英国人啊，所以独立代表战争这确确实实，还是美国是对英国遐独立出来，是拍赢英国。啊，你台湾要独立咧，中华民国你要独立是爱拍赢中国，中国派兵来你拍嘛。啊，如果你只完全讲你唔是，你唔是要对中国独立的，你台湾哪里要独立？哎，无共啊！占领地是谁？是美国。恁来有才要去打赢美国，唔是讲咱用嘴讲，你就通独立；唔是咱来去公投，你就通独立。啊、哦，进前有一个公投通过无？西班牙，哦，公投通过独立无？独立迄工人，西班牙政府就派兵去掠起来，因为你迄叫罪证确凿。哦，这就是安尼，所以讲，恁来去看讲一挂议题，恁来去了解三是法，三是迄落，唔是讲公共的恁就会使，爱会使时阵，足简单个啊。这人个厝，吼、哦，伊个厝，咱来去引导公道，讲伊个厝伊个地号人，咱也少几千个啊，啊，就变咱个，敢有可能？无可能啊！啊有可能个时阵，中国上欢喜，对无？美国选总统，阮中国人来投票。十外亿拢讲中国人做总统，美国爱中国人管，不要搞错了啦！吼、哦，一寡假议题，吼、哦，乌白做，吼、哦，柯文哲是讲的是假一半啦，吼、哦，啥我来讲假一半，伊啥讲美国未同意这啊？柯文哲知台湾这块地甲美国关的，是伊歹讲老实话，吼、哦，唔是讲安尼尔，台湾我来讲就讲假民主、假选举。拢假的呢？想要讲这句话，因为都无中华民国，各行拢假的。哦，啊，想要讲美国，咱秘书长搞报出来的时阵，去派出所报道的时阵，记者有啊采访，你也看讲秘书长甲拄啊柯文哲讲刷这，你吼、哦、你听秘书长所讲这话来。今天还是需要到这个派出所来进行报道。台湾民政府是一个有组织的政治团体，我们在美国有登记，我们并不是一个诈骗集团，并没有像这个检方或者调查局所说的被驳回，我们争取的是台湾国际地位的正常化。所以记者采访这段是伊讲的，你如果你要看完整伊新闻报的啊吼。记者佫查话，佫作者，吼、哦，就是迄一挂，就是记者要代表讲哦，伊讲也对，唔是本人讲也对。所以我拄仔你讲，咱台湾民政成立伫2008年2月7日，恁中岛翕相有无？后壁迄个，你去看。西元2008年2月2日，台湾民政府成立。哦，恁去咧看，哦，这恁去看，这有当。一寡甲阮内底的人会袂记哩，啊，我会记哩，我拢阁提醒。今仔即个片放在位置啊，哦，所以咱伫美国有登记，哦，这毋是假的呢。所以咱伫遮，咱即个团体，台湾民众，咱即个团体，咱即政治的物件。所以中华民国一直毋敢对咱安那对遮来，啊，这确实有影代志，无影，吼、哦。阮江苏也无徛伫遮，恁也无伫遮，因为中华民国都会处理啊。哦，所以我唔爱你讲一寡只中华民国是安人洗脑，是安人骗。我即要俾你讲来讲一寡中华民国人骗的一寡物件，我也替你看。啊，这个就是咱1月1号迎新化妆舞会，这个邀请函，国际记者。是啊，咱要开国际记者会，要国际上的人知影讲，中华民国这个管理当局，伊也唔叫中华民国，哦，这是管理当局是啊，迫害咱本土台湾人，这是正港咱成立的政府，是啊，迫害，哦，啊，内底这刷下里这，哦，国际记者会，哦，本土台湾人的政府，哈 ，台湾 Tibo government。哦，叫 TCG， 咱要主要占领全国，美国呼吁讲 ，ROC 甲 TCG 爱签个中战协议，哦，甲和平条约，正式结束二战，才能
真正带来台湾和平。每一个战争，吼，拢爱签一个迄个终战，吼，日本政府甲伊签，咱台湾这边无甲伊签。即我等下，这个问题我等下应该是，伫旧金山和平条约迄个字尾，吼，我个人讲一下，吼。啊，这个就是讲，即摆是啊，日本，吼，日本要甲俄罗斯要签因迄个北方四岛。遐是二战造成落来啊，所以讲全世界知影讲，二次世界大战吼、哦、已经结束啊。如果日本天皇的土地无解决，就是有可能爆发第三次世界大战。啊，美国伫咧做这啊，哦，所以你去看这时阵啊，吼、哦，已经知影，这咱要甲签一个了终战协议甲和平条约。即咱记者会用落，国际记者会用落时阵啊吼，本土台湾人看到的时阵，哎，啊看到鬼，我讲即个你们听得到无？中华民国要甲台湾签终战协议，什么问题？原来中华民国目前甲咱本土台湾人拢啊战争，所以咱台湾人的待遇啊正歹，何康的拢因中国人，对无？何康因中国人啊，吼、哦，你去遐看，大部分拢因中国人啊。哦，一挂企业啥拢因中国人啦，演艺界好谈的医生啥有诶无拢中国人啦。哦，你啊看讲即个孙鹏林叫孙安卓，安尼讲安尼去开遐律师，对因讲拢南山诶，咁哈够趁钱。无台湾即块地，无大量诶头壳顶，无哈够趁钱。所以即个内里后正正确确诶本土单人发觉，哇，中国人目前是甲咱有敌对，啊即。这里要改地，就是爱签一个终战协议甲和平条约，吼、哦。这恁这官员去看都有啊，吼、哦。啊，咱的媒体联络人伫遮，林三峰也等位，吼、哦。好、哦，我要你讲就是讲，我做囡仔才十一岁囡仔，我就听到，捌去听到讲，无政府二等国民，啥是无政府二等国民？你毋知？这是爱作好奇的囡仔，作巧的囡仔，你毋爱去。追求一个讲三是真诶，三是假。今仔日恁来遮上课，也是要来了解台湾的地位。阮台湾民众所讲是真诶，是假？如果啊假，恁吸引恁未来，就是真诶，人愈来愈侪。啊，恁等于会晓甲人讲无？你听听等于要甲人讲，后无前后讲，除非你去独去研究，吼、哦，遮一寡法律，咱的地位，台湾的地位，你都会晓去甲人讲。啊，你。你也要跟人讲，我是做囡仔，我先来，我来讲，我做囡仔去听这个叫无政府是中国面的讲啥？迄讲中华民国这张新闻证，中华民国这张新闻是目前的新闻证，伊一开始发的甲即摆，伊换作一版本的啊。中华民国新闻证内底唔敢写政府啊，人讲无政府，无政府讲中华民国新闻证无政府，二等国民伊是国民新闻证好哩。议员讲无？我二十岁就变公民啦，用投票权。选举是乜公民啊？用有投票权。所以我拄听你讲中华民国拢是假民主、假选举。你国民，你想去投票？迄时我已经参加台湾民众行列了，无伊选举讲我用去报警察报迄个法院的检察官去抓呢。恁大家选举拢违法的，因为你是国民，你有摕这张去登记无？你去安尼选票，你是违法的。公道爱公民，结果你是国民。是啊，国民是二等的，公民是一等的。这恁分袂清楚。捌足侪大学生捌甲教我哩个 FB 底下甲辩论，吼、哦、用迄啰甲辩论。我讲你公民甲国民，你也分袂清楚，你还阁甲辩论。结果半点钟过，就各大拢无甲辩论，因为伊去看清楚三是公民，三是国民。哦，咱所以讲中华民国有遐人骗无？确实人骗。公务人员，咱在座，咱内底只毋知有公务人员无？公务人员啊，公民啊，你国民咪使担任吗？啊，你定定外口讲公民团体，公民团体，结果你去定，你提出来物件是国民啊。所以中华民国人骗，咱洗脑，你甲看这张。小小的新闻情，你就看我。我做囡仔，十岁囡仔就知啊。我问老一辈，唔敢阿讲。囡仔人有耳无嘴，唔敢讲。啊，唔敢讲的时阵，我剩伊一个俩，我就去望阿乱阿伯阿伯安那安那，吼，爱就讲话听。
伊就提起另外讲叫也袂使讲，讲这唔敢写政府，这张是国民，唔是公民，吼、哦。啊，意思讲，迄下讲的时候，我囡仔较唔知，就表示讲，咱唔是中国人。骗安尼骗有大无？唔是甲骗有大尔呢？中华民国的证件吼，咱拢有，这张咱拢有嘛。恁若有驾照，吼、哦，这拢对应啊，我再来讲。这对应啊，啥意思？你知无？这驾照拢对应啊。这叫做会章啦，咱邮票寄出去无，递落就做会啊。咱去银行字也写唔到领钱哇，递落叫更改章啦。所以讲这证件拢是假，全世界无人承认你中华民国的物件。吼、哦，这个技术证，大家考到欢喜个呢，拢是递印啊。是啊，伊学历全世界无人承认，因为就是无中华民国。伊这印啊，你递印的递印有技巧哦。中华民国，你这无唔对，一跌落这几年几月几日已经无伊啊，无遐久啦。中华民国才38年尔啦，中华民国才38年尔。所以你去了解的时阵，我妈拄只人讲，咱去用生啊生甲唔知，佫生甲足欢喜的。哦，我就会讲这個，哦，这也同款啊。哦，啊，你去看这個，这個、开店面的盈利登记证同款拢对应啊。啊，中华民国的物件，啊，一挂证件奇奇怪怪的，咱人也艰苦，咱拢大家拢啦，出事就爱领一张啊，迄落健保卡，健保卡你去啊注意讲，迄张健保卡写啥无？哦，这真，我等下讲的，这是真的啦，这咱的汽车甲行车，这咱个人的财产，这因阿无第二字的有无？所以你的车，哦，你的车迄真的啦，迄你个人的财产。哦，啊，咱去签身份证嘛，去签户籍成本有无？迄因阿在你后边有无？你去遐注意看，有啊。是啊，因知甲唔知？如果你要去迄落派出所的啥，人啊车号你也看，车号伊你啊，迄写写的，你的名甲字嘛，你的名写写甲因阿在手印袂使对你字的面顶甲伊的名，无一定会叫电写。迄地条都无效啊，迄张都无效啊，因警察拢知呢。迄我四月初迄个有车祸，啊，迄阵要赶开中央，啊，我甲警察讲，警察笑啊，你都来讲，哦，真正甲假咱来分真，哦，啊，这就是我讲的，迄个全民健康保险卡哈，全民健康保险，全民哦，国民也唔写。哦，啊，绝对唔敢写公民啊！伊听讲你写全民，中华民国都唔敢写。迄阵我提到这个时阵啊，哈，我常常讲呢，全民是啥物？全民健康保险啦。咱即摆一个月，吼、哦，你啊对公寿上是740多，哦，啊，咱的健保费那边是有济呢。如果咱的健保费你啊换算，你啊讲上这钱，一个月要600多，一年就600多啊。你去啊提起迄落。迄落人寿保险的呀，哈，也保障比咱的健保啊，搁较好。是啊啦，咱钱哪怕坐健保啊，做啊遮无好，人保险公司有咋做？这都是因迄一挂洗钱，啊唔，迄借钱也是安那，咱分袂清楚。啊，三是全民，就是全世界人的用啊。我一开始讲无人相信呢。就爱足侪人相信的，咱纳税中国人来台湾用的上济，咱即摆外劳足侪只摆拢会用，哦外劳，唔是干安尼尔，顶个澳洲遐佫载难民来台湾医疗，哈、啊，真正，因讲的张讲师，你讲的对呢，全世界拢用咱的，迄落医疗啊。咱交钱和全世界一样，嗯，趣味吧。哦，啊，这不是黑白讲的，哦，这你看你就知啊。咱不是干安尼尔啦，咱真侪钱也是栽培一挂中国人。咱去中，咱的囡仔去中国读册爱钱，中国的大学生来咱台湾读唔免钱呢，一个月佫30000伊。离台中武峰的亚洲大学，我上济。我10多年前啊，无台湾民政府，我同阮朋友讲，伊个囡仔用助学贷款，我讲你够戆呢，
你囡仔活了要读大学啊，你去做中国人，你囡仔来读册一个月3万，唔免去打工，吼、哦，还免注册贷款，啊，有影呢？我上细汉啊，我甲阮上细汉啊，注册贷款，啊，人因中国囡仔唔免，哦，一个月3万，啊，读研究所的，一个月3万，企业家补助2万，一个月5万，欸，我一个月赚无3万呢。啊，因来遮咧读册，够钱好呢啊！迄就是摕咱的钱来栽培因中国人，按、啊、中国人的欺负咱。哦，啊，要恁了解这个法律上，你就知影讲，咱台湾人吼，拢好人，啊，咱台湾人去用骗骗啊，足欢喜的。啊，咱即摆讲一寡真的了，恁就等于就看这个真相了，你就去知。你这2013年7月23，这一个社论，马英九讲承认中华民国死亡。本来就死亡啊！是啊，伊讲中华民国死亡，啊，佫无人注意看。人因中国人拢知，是啊，台湾人唔知。如果中华民国无死亡，因中华民国因台湾的中国人袂离家，人伊要转去啦，是毋是啊？呐，人伊知。啊，下边即个洪仲秋命案废掉军事法庭，军事监狱。是啊，洪仲秋命案要废掉军事法庭，军事监狱。因为美国也入，美国也入来，人愈来愈多，伊吼，伊惊台湾有动乱，所以废除这军事法庭、军事监狱，就是目前中华民国这军的指挥官拢是美国籍的。美国籍你看袂出来，如果伊也是美国人，看甲人家人，唔过伊美国籍的呀，伊的指挥权拢落掉的，吼、哦、啊，所以讲马英九就承认中华民国死亡，是啊，伊要做死亡总统。我拄只上课前，我甲一个学员咧讲，咱台湾全世界的人也好，人有人足清楚的，咱台湾的人足无清楚的。三是总统，三是首相，三是总理。哎，奇怪，有遐侪领导者，也有日本天皇，也有英国女王，也有泰国皇帝，遐皇帝吼，遐帝制的，也有一挂国王的。哦，啊，若分较遮济，我要你讲的选总统的所在，就是土地伊个，迄就代表一个国家。即个目前美国的土地的所有权代表人是谁？你知无？川普，伊四年选一遍，你调总统的。法国总统也是选调代表，又拥有法国伊这块土地的所有权。哦，选总统是这样、哦。中华民国都无爱选总统，伊也要选总统，伊还等于金门妈祖。哦，啊，总理。哦，泰国皇帝伊将土地管理权交给总理。哦，泰国上后政变呢？即泰国政变了后，泰国皇帝就站出来讲，即摆换者是总理，因拢效忠哦泰国皇帝。啊，英国女王、日本天皇将伊土地的管理权交给啥？交给首相。啊，佫有诶总理诶，你注意听哦。哦，啊，佫有总理诶，总理就像加拿大、澳洲、纽西兰，因拢用总理。不过你也去加拿大、澳洲、纽西兰的时阵，你也看讲奇怪，因是皇家警察、皇家空军、皇家舰队、皇家海军，哎，结果因上甲英国共的名。原来加拿大、澳洲、纽西兰的土地也是大英帝国英国女王的土地。所以讲，恁来遮上遮课，恁阮江苏也在恁解说分析搁较清楚，阮会尽量恁讲啊足清楚的。希望恁的法律拢会超越。每一个讲师，甚至我必须你话作欢迎讲，恁的法律有啥超越你，够较好。好、哦，这就是咱来去看。哦，这就1950年10月，蒋介石话讲，伊称亡国之民。如果伊无亡国，伊免离台湾，这点咱就是分袂清楚。原来因就是亡国啊！伊亡国啊，中国欢迎因转去啊，伊唔转去啊，无台湾作好个。你家做王啊！哦，伊是安那？你家来做王？哦，这也牵涉到二次世界大战，伊是甲美国，蒋介石甲美国是同盟的啦，所以来管理台湾啦。所以因嘛对家，因就是战胜国就占领家，啊，咱就是战败国是被占领家。所以咱伫台湾的身份，你也分得足清楚的。占领家伫咱的面顶，咱是被占领家，咱是战败。所以恁有当恁讲国较贤读册也无效啦，伊也无爱你做就无爱你做啊啦。阮大细生的囝，
报上一样呢，我朋友的囝报上一样呢，哈、哦，真事啊，哈、哦，迄真事啊，哈、哦，啊，讲要真事的时阵啊，就去用刷下来啊，因为你唔是中国啦，哈、哦，你唔是中国啦，这点你要看有。啊，咱来，佮讲到这个下关条约，这个条约对咱台湾近代史造成真大问题。讲下关条约，恁听较无啦？中华民国人家是马关条约，你1894年有日清甲午战争，这战争战煞了后，后签一个哈马关中华民国人家马关条约。啊，咱日本的讲是下关条约，你日本的下关所签的，这个条约哈。一关跨啊，交接的时间是1895年，1895年6月7日，交接的时地点是台湾基隆三条甲外海日轮上。日清甲午战争，日本下关所签日清共和条约。流亡的中华民国人讲马关条约，咱大日本帝国是讲下关条约。这不是讲安尼啦，有的像我囡仔读册后去听到讲中日甲午战争。哎、欸，迄阵就有中国啊了，唔是啦，是日清甲午战争，所以讲因拢读迄些，那读的迄落的，吼、哦，所以讲到的时阵，咱来去了解这個，啊，这条约内底所写，咱条约拢以英文版为主，吼、哦，啊，条约内底所写重要而且你看，大清帝国的大皇帝，甲大日本帝国的大皇帝，皇帝还有所有权嘛，所有的所有权嘛，唔是首相，唔是宰相。中国用宰相嘛，吼、哦，啊日本用首相，唔是，权是伫天皇甲皇帝，即皇帝甲皇帝签约的，吼、哦，啊签约的内容是写啥？永久让的日本，哎、啊，是啊写日本尔，咱的买卖有无？厝买卖有名写写了有写甲方乙方有无？用简称呢？所以你爱看开头是写啥？吼、哦，永久，吼、哦，永久让的，吼、哦。啊，是台湾全岛。结果这个物件，这个物件落的时阵，日本入来，已经条约写好，入来点交了，入来了，哎，奇怪，东半部三分之一这边不是清朝管的，人是部落，就是咱即摆讲原住民。中国人从这个所在好人，连厝边头拢好人，咱来中国人买物件上好。你买伊个厝，伊连伊边仔个厝拢卖，拢别人个拢送互你，安尼啦，搞迄种代志无法度。所以日本就嘛知影土地唔是遐是部落，到尾去问美国了以后，伊要用征服个，就是吼、哦、有个通婚啦、啊，啥有个无个，正从对1905年开始正，来到1915年，台湾全岛正啊，离日本天皇这个所伊个手头完成。完成了后，咱台湾，咱讲的较早就讲报道啊，唔是即摆哦，较早就讲报道啊。所以咱台湾作好的，日本而且开始做建设较作好的时阵，咱作势人捌听讲啊，台湾钱阴卡巴，台湾钱阴卡巴确实是当时你知无？伫1935年，你1895年到1935年，日本就40年尔，依然用一个迄个世界破烂皮。哦，迄阵台湾当强就是日本，咱是2块换1块美金，这样你去看。所以这块地作好了以后，日本天皇要将咱台湾这块地变成伊永久变伊的，伊开始用万国公法。万国公法是一个自然法啦，啥是万国公法？伊万国公法用的时阵，就是变方面化，就是灭咱的规矩，吼、哦，学成日本。吼、哦，像我囡仔时阵，我也常爱听阮爸安尼讲啊。日本时代暗时门无关，贼仔袂入来。啊，即摆咧门关做铁门，贼仔也入来要偷摕啊！啊，偷摕袂成用抢诶，哦，搁较严重哦。所以伊开始按方面化，就是按教一寡日本诶教育、日本诶制度、日本诶规矩哦。迄阵一寡咱遮诶妇女、小姐姐拢去学裁缝啦、学三宝啦啥哦。啊，想要做大部分拢做裁缝。因为日本人就希望讲，咱出门创啥吼，咱穿个正正济济，吼，足侪人讲咧。因为我做囡仔10多岁啊吼，哇，我爸就足爱我穿西装咧，我西装就足济个啊，对啊，伊也足爱我安尼穿，啊，
哎，做伊较袂个我剃平头啊，伊做个叫老海家啦，哦，那是我做兵转来，去改变者，所以伊这开始按实施的时阵，哦，迄个叫平定法，哦，所以伊对这台湾特别对这个殖民地要转变伊个现诶国土，哦，所以伫1937年四月初开始按方面化，是啊，讲四月初一，日本的会计年度拢四月初一。哦，啊，伊是开始，啊，结束是3月31日，哦，啊，中华民国台湾讲四月七是愚人节啦，啊，是无哩知影讲日本天皇离咱遮人用一个明治宪法，哦，伊经过八年了，伫1945年四月七日，伊用一个平定法，就是对咱遮实施明治宪法，即块地啊成为日本天皇的。日本人农民方面话，唔是讲要对这地方面话，安尼讲尊崇啊，唔是安尼呢。伊啊，全世界人讲，这块地要变伊个，是殖民地要变伊个，要安怎变？就是经过这方面话，哦。啊，来到1941年，1945年四月七，日明治宪法落地了，台湾人有参政权甲参政权，哦。啊，所以讲这块地要变日本天皇的领土，啊，唔是管辖尔，殖民地开始。变伊个神圣不可分割领土。咱较早捌听到高山义勇军有无？高山义勇军就是黑人募兵，就是请咱台湾人去做兵。啥一开始伊也请咱台湾人去做兵，袂使征兵。这就是国际个万国公法内底，就我国际战争法内底拢爱。因为本身我也不是伊个公民，也不是伊个公民。咱也毋是日本的公民，所以开始迄阵人募兵。啊，募兵的时阵，迄阵叫高山义勇军。来到哩1945年四月七日，吼，开始按征兵，迄阵啊叫台湾军。所以这分水岭啊，足趣味的。是毋今年中华民国开始袂使按征兵？啥物叫按征兵？伊犯了足大战争法。啊，咱卖完必须你嘛过来哈。美国啊，查一个中华民国，卡到这个问题出来。哦，阮查甫无去做兵，即摆唔去做兵，欢喜又啊感谢谁？你唔知？感谢咱秘书长，就是咱去告美国政府。哦，咱秘书长告美国政府啊。哦，所以这参政权甲参政权，咱后派参议员甲众议员去日本开会，所以这块地啊变迄落个，毋是殖民地，殖民地爱使割让，变日本天皇的土地了，袂使割让。好，土地哈，好土地，殖民地也用割让，啊，这块地会用买无？会使买无？前较早苏联有一块阿拉斯加有无？哦，大家即下讲者，大家拢会阁提醒，迄块地袂上，袂有美工嘛。买会使，甲咱厝买同款，所以讲国际嘅物件，甲咱个人嘅拢同款，吼、哦、啊！即块地，吼、哦，妈妈讲即块地啊，属于日本天皇嘅，吼、哦，这就是万国公法。啊，三是方面，甲新民有人分袂清楚啦。方面话就是讲，来到1945年嘅四月七日，吼、哦，明治宪法要实施嘅时阵嘅进程。你有改日本姓、日本名，像阮阿姨叫阿奇科，伊就叫方民啦。阮爸爸无改日本名、日本姓，迄叫新民，有方民甲新民，哦，就区分啦。啊，方民你能较大钱啦，啊，拜一寡社会福利、社会设施会较好。吼、哦，就像咱台湾政府讲，啊，恁进前啊，请身份证，吼、哦，有免携带啦衫，足济吼，18岁以上有条件要分你厝，吼、哦。啊，健保唔免纳哦，一寡遮问题，囡仔读册免钱，迄就是同款方面这个意思。吼、哦，一寡迄落，像我即摆叫我姓张嘛，迄是我祖先清朝时阵才去摕这姓张，是要摕这姓张，因为清朝就是讲你归顺我有这个姓，啊，拜正祖迄修行的时阵减税金啦，同款的意思。哦，这就正式，甲即摆因中华民国这计选举也共啊，我也选掉我一挂迄落，
一寡伊个一寡讲政策政令面啊做同款意思，吼、哦。啊，所以讲这问题，咱来去看，爱看出来。啊，这方面话咧，要伫2014年，啊是，就是侯伯村有讲柯文哲、李登辉、因爸爸是日本天皇方面后一代。哇，迄、那个混乱的时阵，阮厝边的坐对面啊，我一寡无熟悉，偌济人拢来上课。台湾民政府讲的对啊，方面话，咱是日本天皇方面，哎、欸、对啊，跟的论述拢共的，所以看到真的足济人来上课。中华民国一惊到，那你知无？伊阁用新闻来咧看，用啥新闻来看？你毋知？咱100%，大家拢照到的。台盐的盐，会使用，讲工业用的化学的，这个报出来了以后，医生啊讲，咱台湾西药剂凶手就是台盐的，这个盐吼，照了拢是化学的，这叫盐丹啦。糖丹、酒丹，你捌听的啦？糖丹、酒丹，哦，塑化剂迄种化学的啦。哦，糖丹类你捌听讲人工果糖、人工色素，哦，迄就是化学的、人造的就对啊。哦，啊，你像食用，哦，会食用啊？啊，即摆中国字的变化足大啊。食用酒精、食用盐酸，哦，一挂食用色素，哦，哎、欸。奇怪，色素你著讲色素就好啊，想要加些使用，就是化学的。哦，糖丹你要听即盐丹啊，酒丹嘞，即个一罐我听人讲嘞，一罐2元的精致食用酒精，本来无味哦，即去啊上课讲到正个，台湾汾酒公司佫加一个味落，同款即个是化学的啦。你提化学当来煮就好，所以讲恁当要食酒买酒买来煮料理，卖较好，卖较贵的。啊、哦，你要看哦，真正有纯米酿造的，哦，无你用较好，看要用 XO 的啊啥，哦，白兰地的啊，是迄落威士忌的，哦，用来煮。所以讲你也看，伊个是标明啊，食用含量含酒料理。哦，您讲到的时阵，伊也讲这化学。使用化学，恁敢敢去买？唔敢去买啦！一罐酒2元买得啊俗啦，就是化学的，一注就讲偷足济啊嘛，哦。啊，咱来讲到，哦，太平洋战争，哦，太平洋战争是对打开始的，对。1941年12月7日，美国国会要注意哦，因为国会足大，我当然讲过啊。台湾立英法、台湾管理法，因通过的法，哦。迄就是因国会迄落个，因最近即几工你去看一个迄法令看无，叫啥物事无？西藏旅行相对等法啦，啊、哦、对等法对等法，迄就是因个官员要来访百姓要去个奇怪。西藏是毋是中国个？即咱卖去分析较济啊，是啊美国个迄落个，因为因西藏政府啊，就美国遐流亡政府，伫印度达兰萨拉以后，就对美国的华盛顿 DC 拢办公室拢嘛设，啊、哦，所以讲西藏的地位啊，吼，是美国来去处理啦。所以讲，这伊这个国会哈、啊，对日本的宣战哈，12月7日是安那因美离12月7日伊开始国会通过的宣战，因为离12月7日前一天。咱日本发动战争，有下战帖的位呢？即摆一挂资料就出来啊，去拍珍珠港，去菲律宾，迄阵菲律宾是美国殖民地，去拍菲律宾，拢拍美军，啊，拍美国思想足大诶，过阵刚开会马上通过，就开始对日本的宣战，迄叫太平洋战争啊，大东亚战争，啊，对个。对刚开始时，美国对日本帝国的军事行动，无别的国家到援助，你敢知？因为阵二次世界大战嘛，欧洲甲亚洲这边啊，意大利甲德国拍架安尼，规个欧洲差不多要去拍到灭亡啊嘛。有啥物国家有在来援助美国无嘛？所以甲日本的战争是美国单独去拍呢。所以美国拍到足吃力的啦，思想也足大个啦，到尾有两粒原子弹。
在1945年八月初六初九，伫长崎甲广岛结落，思想足大，日本天皇看思想足大，就赶紧伫八月十五正无条件投降。吼、哦，伊这八月十五无条件投降了后，日本每一年八月十五就叫俄望啦，俄望就称咱台湾讲清明，就是去祭祖遐迄落纪念者啦。吼、哦，这里就是刚刚的。所以无条件投降，你也去看讲，这军事行动拢是美国单独完成的。所以美国吼、哦，我拄则你讲，拄则你讲咧下关条约吼，啊，即摆就是讲，即拍赢了吼，美国个陆军总署依照战争法来对占领敌境吼，成立了美国军事政府，对占领地区的行政、立法、司法进行管理甲监控。虽然咱台湾吼、哦，美国委托了蒋介石来遮。主要战胜的身份、哦、来代替美军接受日本的投降，因为日本天皇无对中国投降啦，伊是对美国投降，迄两个原主大，所以一清二楚讲台湾的地位啥拢牵涉到美国，哦、所以讲拄只遐新闻，迄是尾仔才来啊、哦，新闻你愈看就愈清楚，所以你遮对遮。这征服者，这你也看，是啊，卖迄阵了，伫1945年八月十五无条件投降了，来到伫1945年的九月初二，日本天皇啊写投降书、投降书，写了后，杜鲁门总统叫麦克阿瑟，伫写了呢，佮一般一号命令叫蒋介石来接来台湾接受日军，吼、哦，啊，你会记，咱称日本时代。的秋草本来，拢伫1945年九月初二以前，日本办公办到迄天啦，过来就无办公啊。所以要你讲，你是日本时代吼、哦、大日本帝国的人，还是只后一代，就是看这个吼、哦。1945年九月初二秋草本，啊，尤其这秋草本要注意听哦。啊，正本的，哎，秋草本抄一遍。咱即摆伫何正清的啊吼，影印出来迄拢是手抄本，啊正本的，正本日本摕转的。日本天皇伫八月，伫1945年八月十五无条件投降了，发动所有要写字的，较早无影印机啊啦，拢将咱户籍抄一遍。全世界户籍做得上清楚的就是日本，这点你会记，日本。所以有一寡讲因兜有好野什么情形。你迄秋草本所写错，我有会看有。有人讲你安怎看，我袂使讲，袂使人讲啦。人因的记载啥，迄我看有。哦，所以这个秋草本的恁知啊啦，哈、哦，正本日本摕转的，唔是这个正本尔，咱台湾的建设哪多，日本也摕转的。尤其这高速公路，日本的话是画十二线的，啊，人讲大楼啊侪。即摆伊阁做高架起来，是毋是日本较早高速公路预留毋拿十二线？啊，中华民国一开始按做四线尔，吼、哦！啊，你去看讲人日本的计划，你像台中的台湾大道，迄也是十二线的，迄哪道拢有啦，迄人捌看过，人捌来讲。啊，即摆咱的日本时代秋草本甲吉神哪道伫日本的乡村博物馆内底。听讲，咱若即种伊拢会行难啦，遐原地物件，伊拢出来。哦，所以你遮了后，你这1945年十月二五，依然讲台湾共和国毋是，迄叫占领日开始占领，依然骗，就开始人洗脑嘛。哦，啊，所以讲蒋介石来就是对这个一号命令，哦，1945年这麦克阿瑟伊这一号命令出来。所以你伫遐看的时阵，伊这基本这意识，你注意看这地下只，吼、哦。蒋介石伫遐接受台湾的日军投降，吼、哦，台湾这块地也是日本天皇的领土，吼、哦。啊，这块领土是占领地，这块台湾这块地要甲必须要等甲甲日本签和平条约，要用改变台湾的法律上的身份，唔是讲投降了就将主权归还予你。所以咱拄只我来讲无。今年的正月初，吼、哦，咱要举办国际记者会，就是咱要呼吁美国来遮。咱台湾也是要跟他签一个，吼、哦，中战协议、甲和平条约，吼、哦，啊，这你看，迄阵
蒋介石来的时阵，伊是也是中国合法的政府，伊也未去中华人民共和国消灭嘛。伊是中国合法的政府，另外一个身份就是伊代表美国伫遐占领，进程是拢讲托管啦。所以讲你要了解讲，上个地方托管，上个地方占领。哦，这我捌甲李小芳，我捌入病拄着。哦，啊，我甲作者人讲过，台湾。你旧金山和平条约二十三条 A， 美国占领全国，啊美国是占领上的地啦，因看人唔敢讲，日本天皇的土地向占领啦，啊无一定爱有人的地向，什么人的地向占领嘛，所以一讲话，因遐一挂学者一挂作者唔敢过去讲这個，啥唔爱讲，讲话因无饭头好食，是安那我分袂清楚，啊啥无台湾人较清楚的些。啊，我是讲，战煞了后一定要有和平条约，哦，像日清甲午战争啦，啊，咱日本这个二次世界大战太平洋这就是去签旧金山和平条约，就是伫美国旧金山所签的，哦，啊，签约时间签约日是伫1951年的九月七八，先后日期是1952年四月二八，啊，内底只有52国。内底是啊，无中华民国甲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无参与这个世界大战，中华民国向消灭哩，所以内底无。好，啊内底了有代表签的有49国，有三个国无签，对苏联、波兰、捷克斯洛伐克、这三个国家无签。啊，等于有印尼、哥伦比亚、卢森堡因的国会无通过。所以目前战争战煞所签的条约上侪一条，还是旧金山和平条约。啊，旧金山和平条约内底，吼，牵涉到台湾的抵达，你知啊？二 B、四 B、二十三 A， 旧金山和平来和平条约内底二 B、四 B、二十三 A， 二 B 是咧讲啥？就讲日本政府放弃对台湾配偶的管理权，就是放弃。所以日本伊个旧金山和平条约签了，又甲中华民国，我当然要补充这终战协议。所以日本政府有甲中华民国有签一个了中日合约，就是讲台北合约。迄个1952年四月二八生效了后，搁签的，迄个袂使大过于旧金山和平条约。所以日本政府有甲日本已经甲中华民国有终战啦，有签和平啊。咱台湾伊就是放弃，伊无代表咱签，安尼看有无？咱伊个以后对美国呼吁这终战协议和平条约，安有清楚啊？哦，啊四 B， 咱即个这吴依玲都拄仔讲啊，美国军政府伫呾来，旧金山和平条约四 B 内底有美国军政府对日本的主权啊，啊甲日本的财产处分。所以中华民国国民党来有无？咱常个讲的来接受日本的财产有无？迄就是战争法内底处分啦，安尼看有无？中华民国1945年来就开始做啊，唔免等到旧金山和平条约生效伊才做啊。所以一挂铜枪，吼、哦，迄啰大盐的，吼、哦，伊即摆佫做化学盐，吼、哦，啊一挂分州公司啦，吼、哦，电力、水力，吼、哦。工会等啦，哦，啊个农会、台湾银行合作金库，作侪拢伊国民党接收，吼、哦，这都、迄都是四 B 内底，这每一个战争战煞，吼、哦，占领者就战胜国对战败国的处分啦。啊，旧金山和平条约三条 A， 美国是日本台湾的主要占领权国，好、哦，拄只你讲过啊，啊，什么人的土地向占领？日本天皇的，啊对台来下关条约，哦，啊个人方面化，哦，迄几个伊用民国讲法，哦，所以讲这法，你爱斗招，你爱伊用延续招会，这个法的物件吼，拄着这个拢无变，袂讲这个拄着这个甲拄着这个法的变无共，无可能，哦，这是无可能，所以中华民国法足济啦，中华民国法拢我来讲假啊，哦，假扣啊，假处分，假释，哦，拢是假。哦，爱给你，
中华民国乱世闹世界吼，咱看伊个啊，二美就是讲啥？二美伫2010年5月25日，蔡英文出版一本《流亡政府60周年》，伊阵也要阁竞选新北市市长，伊也是民进党的党主席，伊也讲迄是流亡政府啊。啊，后壁蔡同元讲叫日本放弃台湾三有诶，无放弃三马人。我即间厝讲要过户你，啊未过户你，要上去啊，我下爱记得。所以讲，你搁回过转来，你要讲是安那因遮哦，中华民国民进党啥物人讲遮真相？我拄仔是讲国军、共军都是中国军，哦，国民党、共产党、民进党、台人的新时代力量，即所有中华民国内底政党拢叫啥物政党？你毋知？中国的政党。啊，咱是政府，咱台湾政府，台湾民政府，咱是政府哦，咱是毋是介政党？哦，咱台湾民政府也是阿摆是两党啊。美国人讲啊，咱也莫去分足侪党诶。咱台湾民政府内底有共和党、甲民主党啊，哦，共款，甲美国共诶。哦，所以你要看日美这段新闻。后来得了台湾的定位跟主权争议，民进党主席蔡英文这样诠释：中华民国究竟是带给我们这个社会什么样的冲击？它是一个流亡政府在台湾进行统治。总召蔡同荣充当蔡教授，从历史说起。在1951年签订这个旧金山合约，讲叫日本放弃台湾哈，但是无放弃啊，什么人都没讲。当然不是放弃哦，这个中国哦，所以这个国民党来统治台湾，在这个国际法的这个观点哦是没有根据的。所以蔡英文讲伊是流亡政府哈，这也无什么唔对。真的难欺骗有无？哦，拢讲到蔡同元作好作清廉的，蔡同元我有熟悉啦。我上尾个见面的迄个是伫2013年正月27日伫台中的东山。哦，到尾我看到这下时阵，2013年3月，我有打电话给伊，伊有我接吧。我讲台湾无汉奸，伊就挂电话啊。我阁开伊歹接吧。是啊，伊要帮助中国人骗人。因若加讲几句，台湾的人敢无加较清楚些？敢着用到咱？咱早一天台湾民政府起来，咱早一天好呢？谁人欺骗？对吧？一个做西蒙总统，啊，即摆蔡英文做流亡总统，伊讲这流亡政府嘛，啊，伊也做啊足欢喜的，啊，这流亡立委嘛，伊拢讲无唔对，是啊，伊拢歹讲真相。所以一看的时阵，人中国人为着因的生存，暗藏事实，咱也无会讲呢，啊，因呢不予置评啦，嘿，啊，啊，旧金山后面也四米。哦，我哋讲诶，即美军已经独备接牌啊，已经接牌，你哪唔知道？入来足济啊，所以你要看讲，伫今年财团法人三读通过，优先追回日产先到电视机啊，有诶无？这是今年6月28日，美国要提议介伊二次世界大战所爱接受这物件，所以如何查？所以。中华民国中国人也足厉害，伊拢做设财团法人啊，加100多间拢有，连蒋经国基金会毋是加这尔，即摆有讲啊反共救国团有无？足济，哦，足济拢伫咧在查啊，妇联会啊，敢敢安尼尔，连三中弊案也在查，连马英九做台北市长的时阵，将台北市银行卖富邦，哦，大间的卖细间的啦。我希望讲西门来卖我咧，哦，安尼我也袂烦恼，哎，这是真咧。啊，我要依山食力去卖西门，无法度嘛。富邦想要食力去卖台北市银行，所以这物件出来是有无？当年接收日产，你唔爱上过这诶战争法，你就知啊，是代表美国，战胜国是代表美国接收诶，即美国开始查伊啊所有伊诶钱，哦，美国开始查。所以，伊这三中弊案甲这富邦这有无？马英九有讲啊，起诉前因吼，关了阿扁总统，吼，啊，马英九讲不是我关他的啦，陈水扁确实唔是马英九啊关的啦，是美国啊关的，吼，
这确实美国啊看，你也看这篇，这篇是中天新闻的记者前序内底一挂这物件，这拢真呢，所以伊用出我的版，放出来你大家听，是谁啊看？美国总统啊看，对啊。好，那之前呢，为您报道过这个前总统陈水扁要状告美国政府一案，而日前呢已经被美国军事上诉法院驳回，而这法院提供陈水扁诉状也首次曝光。而这陈水扁呢，在诉状当中自称是美国军政府代理人，他要求美国出面撤销判决。到底这诉状内容是怎么说的？而法院驳回理由又是什么？接下来看我们特派张国华来自华府的报道。陈水扁状告美国政府的案子上星期已经被美国军事上诉法院以没有管辖权为由驳回，但是记者从法院获取的诉状显示，陈水扁根本没有对奥巴马总统或盖茨国防部长提出诉讼，他提出的只是一份旨在祈求美方救助的自贬身价的澄清请愿书。陈水扁在诉状中坦言，他虽然曾任中华民国总统，其实是美国对台军事占领当局的代理人，或者是美国军政府委托治理台湾的民事首长，因此他担任总统期间一直奉美国在台协会的旨意行事，即使这些指示不符合总统的决策也在所不惜，请求法院下令美国军政府承认他的代理人身份，承认他吃官司蹲监狱都是因为担任美国军政府民事首长的行为所致，因此美国军政府应该指示现任台湾民事首长终止对他的政治迫害，撤销他的无期徒刑，恢复他的人权和政治权利。陈水扁的诉状可以看出，他不仅不是台独，而且效忠的根本就是美国政府。中天新闻张国华、钟义婷华盛顿报道。这新闻让你报告足清楚的，伊阿哩讲美国军政府的代理人有无？这都被人看奇怪。伊做过总统，伊拢知，伊也唔讲。伊去用关押的时阵，迄阵美国的秘书长话讲啊，讲如果陈水扁伊卖将钱回转来，伊愿意讲的时阵，美国要将因规家伙啊再离开台湾。迄阵秘书长有带咱内底的人去找陈志忠，啊，离达见面，你知无？在新竹遐，啊，迄阵顶一届陈志忠就为着要选高雄市议员，硬要选，啊，佫钱也回转来。迄阵秘书长话讲，讲你选调无效，美国也无爱你做。伊选调做无几个月，也是强提落来。这就表示美国伊吼，陈水扁伊犯啥罪？系我袂使讲，在人。主要是美国的公布，本来是无期徒刑。啊，有听讲伊拢听令于 AIT 无？哦，美国在台协会，哦 ，AIT 目前还伫信义路啦，哦，目前还伫台北信义路。所以讲，你去啊看讲，是安拢听 AIT， 哦，你今年 AIT 即摆新的理事长李英杰，谁是主人，谁是人客？这号称总统府嘛，你会看这照片会说话，啊，你看下吧。蔡英文见了伊，你无看，伊徛伫内底。啊，啊，结果你来看，坐落来，伊翘脚，伊敢无国际礼仪有啦？我是老大啦，我是大，伊会传一挂信息予伊，伊坐甲挺挺的，你有看？所以，迄日八月底去见面了后，伫九月初三，中华民国的迄落军人节啊，蔡英文的总理时，你也去祭拜了后，迄个动作真歹，你也看一下来，你也看一下来。李朝。伊代表中华民国个，伊是总理室内底呢。啊，伊都甘愿要做流亡总统啊，是无爱台湾人讲真相，所以讲一挂人是啊，无爱人知影遮济。啊，咱靠你遮公司，靠遮朋友，一个介绍一个，一个讲个一个听。有诶讲啊，恁这安那啊骗人个三足济，你去看真相，你啊知讲台湾民众完完全全是真个。咱这网络直播呢，我只讲的拢现场直播呢，全世界看会到，
你也要华文，还是我即摆讲，我讲华语，还是讲台语，你若听有拢听有呢？我即摆上所上的课，我如果讲着假，讲着唔对的，一寡假物件，美国就敲电话来，会咱面顶只讲啊。我即节课反正去用提掉，提掉一节课我无要紧呢。有当我停课，停课啥？我永远袂使甲你台面上课。所以阮做工师的人足尊重阮家己的，阮足无容易的，开始做工师，阮唔敢后边讲话，阮知偌济，阮讲偌济，吼、哦。所以你也看这個你就知啊，吼、哦。啊，旧金山和平条约三条 A， 美国是日本的主要占领韩国，所以这个内了后，咱就讲要求美国去行这旧，这个爱遵守旧金山，所以咱必须因为个人。个人美国政府，所以讲美国在做，美国国务院要求讲海军陆战队要驻防 AIT。这里伊讲这个 AIT 唔是即摆信义路迄个 AIT， 伊咧讲内湖金华路100号。系咱即摆拢讲 AIT， 迄是美国军事指挥中心。美国上大的军事指挥中心伫哪？你唔知？伫伊拉克。啊，全世界啊，第二个大伫哪嘛？内湖金华路。100号，啊，到位啊钱开上济，你唔知？咱台湾这内湖金华路100号，开差不多哩2亿1000万，迄个卡达，吼、哦，迄军事设施够大啊，所以你就是要接吧，迄就是军要来进驻军事占领，接吧，进前美军唔捌走，啊，即摆愈接来愈济。九月初六已经入来，新闻有报无？唔敢报，什么唔敢报呢？入来偌济啊呢？哦，啊，这你去看，哦，已经入来偌济啊？即摆因外口遮，你也看讲，哦，不与台湾任何官方交流或军事接触啦。美国很清楚中国的立场，哦，也知道要避免，哦，影响双边的整体关系啦。美国去做就是跟咱台湾民政府做啦，所以无甲中华民国去做，所以中华民国、中国袂讲安那。所以我拄仔是讲，迄、那个王毅个讲个台湾李显华，王毅讲啊足清楚个啊。你美国甲台湾民政府去做，因无反对啊，袂使甲中华民国啊一中啊，哦，啊他从来不打压啊，哦，啊这就是内湖金华路100号个。所以你去看到这时阵，美国一步做太平岛，之前拢讲太平岛、南海这个问题，可能遐爆发冲击点啦。因为政论节目定下讲，因中华民国的政论节目定下讲，因中国人讲，会新的八国联军啦。即我目前所在南海的航空母舰的国家，澳洲、英国、法国、美国、日本，哦，这航空母舰拢伫遐，哦，连澳洲拢要接来呢，要打中国的就是菲律宾也要打啦，因为伊了填土造造礁影响到菲律宾，菲律宾有去啊去告国际法庭啊，国际法庭啊告讲中国输啊，中国是违反国际海洋法哦，迄是2016年7月12日已经判决落来，所以讲这太平岛伫旧金山和平条约 2F 内底是美国美军亲自占领。哦、所以一看到新闻讲，这做美军啦、啊，无影啦，这跟美国已经亲自见面啊。哦，所以啊，你看旧金山和平条约所写的时阵，杜勒斯，哦，因这加佐隆的写和条约，哦，下关条约是杜勒斯写的，是写旧金山和平条约因阿公写的。哎、啊，所以讲杜勒斯所写这字笔，哦。内底写啥？杜勒斯在当初美国总统甲日本天皇、日本人拢在。啊，你要了解内底意思，真正无法度。结果台湾人出牛人，咱必须顶知影因条约内底写意思是写啥？哦，看个一清二楚，有够厉害，咱必须顶有够厉害啦。哦，啊，所以讲你这啊，我来讲。去告赢美国政府的，全世界无几个，叫外国人咩个？咱必须你也算其中一个。
在2006年啊，十月二十，南美首长去告美国政府，在美国华盛顿哥伦比亚特区的联邦地方法院提告。咱讲的啥？台湾的国际地位，甲台湾人的人权保护诉求，甲当拢无变呢。咱的告告甲当美首长告的物件，甲当无改变。哦，所以告落了以后，美国政府就开始紧张啊。哦，伊先用讲这是政治问题驳回，国务院呐。哦，啊，迄个法院讲这不是政治问题，所以国务院派人来遐时吼，双方进行十二届攻防，所以攻防了后，伫2008年三月十八，伫美国联邦电法院吼判决本土台湾无国籍。啊，咱的国籍伫哪？伫1945年八月十五以前，咱是大日本帝国。美国的法院不是黑白判，哦，所以咱赶紧上诉到高等法院。同款高等法院伫2009年四月初一也讲判讲本土台湾无国籍。本土台湾人无国际社会承认政府，因为中华民国身份证唔敢写政府啊。哦，这你这点要看足清楚的。人民生活伫政治联合，大家要选国民党啊、民进党，那难以难以对抗，假选举嘛。你唔是中华民国公民，你是国民尔，你干个选举，对不？咱一群人，咱一群人讲，这财产分给咱一群人，咱去啊选举，因来袂无同款，伊也唔啦。对吧？物件不是咱的，袂使。哦，啊，承认美军，哦，搁占领台湾中，就是旧金山和平条约。啊，要求行政单位帮助咱原告，能够上诉。所以三是无国籍，这进前欧洲做先进的，咱只讲即摆欧洲讲台湾制造会消失无？美国咧做的时阵，欧洲规个因欧盟咧做搁较紧。所以冰岛迄阵也讲，咱台湾去读册囡仔讲无国籍。今年的二月七号，政经政论节目也讲这，你来看下。我们是即使是台湾人花钱去帮中华民国做外交，而现在全世界的人不承认台湾人有国籍，这是两件事情哦。我们是台湾的老百姓，台湾的人民花钱去帮中华民国。维护邦交，简单来讲，就是中华民国只在金马了，所以应该叫金门马祖的人去维护中华民国邦交，因为那跟台湾没关系啦，跟台湾台澎没有关系啦。其实，所以那天朋友在提议说，我们台湾能不能去跟金氏纪录要求说，全世界最多不被承认国籍的人口数，台湾人破世界纪录啊？哦，对哈，我们应该跟金氏纪录申请。说我们有2300万人在这个世界上的国籍是不被承认的，但是台湾人却花很多钱，那边一看过去都是几百万、几千万的美金在维护中华民国的这个国籍，而中华民国这个名号在1949年就被世界上认定，它是从中国，它是在内战，在中华人民共和国跟中华民国内战的时候。中华民国已经成为流亡政府，对，而且他流亡政府的所在地是金门马祖，所以真正最大的问题是，台湾人花好多好多的美金，在帮中华民国维持不被世界承认的国籍，所以台湾真的是好人呐，对吧？咱拢是好人，咱提钱红开人，俄罗咱好人，因种中国人啦，因拢国籍的。啊！像这政论节目，我来讲，这新闻唔敢读报，你唔知报落去，因更加紧张，因更加紧张。啊！咱看到的时阵，哇！你心肝会想，咱今日知影这代志，一世人你要做到讲，比这更加意义的无？啊！这种的你也免去冒你的生命危险。一般革命拢爱有生命危险，咱这唔免，哦。我那上课，我蛮阿伯师弟阿讲，美国的日本等能力原子弹足厉害，不过原子弹较厉害，原子弹，咱必须另外等一支原子弹就赢。吼，原子弹甲原子弹，啊，原子弹袂死人，原子弹会死人。吼，所以讲这你也看讲，这个迄落，所以因你阿讲的时候，恁讲啊足清楚的。所以我今年五月二日，我上课时阵有讲，讲个联合国
世界人权组织诶声言，咱必须另外负责，这政治撇开。结果美国总统川普伊有回应啊，讲伊要退出联合国诶世界人权组织啊。哎，安尼表示世界人权组织学袂做啊，有影无？是毋学袂做？咱台湾人无国际价值，这人权招待。所以川普美国总统川普做的是对。川普伊做美国总统，伊毋是要趁钱啊呢？伊钱足济，伊做伊个名历史要留名。所以伊退出人权世界组织。有的人讲安那拄安那往对啊，你来上个课，川普做的对无？对无？对嘛？咱的人权里达无嘛？连因无国籍，因有国籍，因是中国籍的，因唔敢讲。咱是无国籍，咱那穿着台湾民众啊变有证尔呢？无穿的拢无呢？啊，无你爱去做中国人啊？啊，唔你就变无国籍啊？哦，伊就讲啊足清楚的，哦，所以。那你能这是2009年的判决啦，啊，要2009年判决进行哩，2009年4月7日判决进行，你2009年的2月7日，这个新闻啊2月7日，美国高等法院后是要判决进行后聆听啊，陈仲谋足侪人有人去啊听啊，遐即摆争论节目还讲啊，讲这原告安那讲几堆个啊，讲去告美国啊，美国判决这啊。因为争论节目唔敢写讲原告是谁，咱拢知原告是咱必须顶叫林志升，唔敢讲。讲了话，恁台湾民众真系够威讲咧，唔要讲假呢，对吧？哦，所以，迄高等法院判决了后，赶紧上诉到最高法院。啊，这你看哦，这是本土台湾人二战了首次向美日太平洋战争的征服者美国。依照国際法裡面很多的啦，戰爭法、舊金山和平條、美國憲法，吼，啊，告訴，所以無一個月，吼，美國政府的代表國務院放棄抗辯前10次，外國辯啊啦，外國辯是安那，咱必須長告的攏講的攏伊照咱講的，咱照必須長告攏對就對吧啦，就是默認啊，外國迄落的，吼，就是迄落。啊，所以讲，伫2009年10月7日，美国最高法院敢随破无？唔敢，因为咱必须顶一个尔，里面来接一个证据，吼、哦，唔爱你搁置本案待审，唔是你驳回，人讲驳回唔是，啊，这就是美国政府迄说明，迄内底有说明讲，美国政府对本土台湾人啦四年来做侪代志，袂使搁抗辩，袂使讲。啊，要求吼、哦、啊，拜美国啊，伊遵守旧金山和平条约做，吼、哦，照就是咱台湾的国际地位做，吼、哦，所以讲，这一做了了，你也知影讲，足厉害。啊，我哩讲过，咱台湾民主是2008年2月7日成立的，顶法呢是2008年3月18日判决的，啊，未判决进前就叫咱必须顶先去成立一个，吼、哦，成立了后哩。2010年7月7日，伫美国华盛顿 D.C. 人设一个办公室，吼、哦，这个就是，我是看这个字吧，这是台湾民政府依照国际战争法的成立的创始年。咱要成立台湾民政府，哎，美国军政府报备呢。咱成立的时阵是啊，俄罗斯啦、中国所有国家无人否认台湾民政府，伊也咧否认台湾民政府，伊就否认国际战争法。否认了，就是讲你要甲联合国作对，所以无人敢否认。啊，我想讲，我看这一页吧。美国派啊伊拉克啊承认啊成立军政府甲民政府，伊从伊拉克其中内底一个民政府设立伫华盛顿 D.C. 设办公室，我是看这一页吧。这就是美国伫2010年，恁注意听啊，7月7日，伊个全世界讲，吼、哦，台湾民政府了设一个办公室伫遐，台湾这个。这个政权要交给台湾民政府，伊会全世界宣告，台湾人无人知，你无读过战争法，你唔知影这内底意义。啊，我看安尼是吧？我必须讲这绝对执政，必须吓。我必须伊也讲个，伊定定哩保证咱台湾民众绝对执政。我是看这是吧？所以成立了后，2010年9月7日，旧金山是
签约的时间是1951年到台北，所以讲成立的时阵，伫华盛顿 D.C. 有美国国务院、国防部、国安部、司法部，因派超一百个，咱派80个。咱派了后，美国送回来，伊送200道的咱秘书长，100道就是这个奥重桥。明仔日23日本天皇吼接受咱的经过这个去遐。提啊，够一个，迄阵提奥巴马的相片，毕竟提单看就知啊，日苏美战。所以，咱台湾民政府正式的办公室、所有办公室、州办的办公室，阮倒也做办公室。阮来话拢下遮，也有下美国总统的相片哩啊，是安那？这叫肖像权啊。如果美国也无承认咱下遐，咱台湾民政府成都代志安那？叫肖像权。咱台湾民众做的是真诶，啊，所以讲，咱的讲话袂使讲啊伤超过，咱讲真诶，你讲啊伤超过，你也免私底下你也莫去公开迄落，尤其阮江苏，吼，即拢录音录影，佮即拢重播，拢重播，直播了拢重播，啊，所以你去看这物件，啊，这你讲过有无？是啊，有啊，即摆你讲台湾海峡中线，金门妈祖已经过年遐嘛，拄则正论节目讲解目。解无地带，解有地带啦。金门妈祖解咱无地带，所以要恁看清清楚楚。哦，台湾唔是中国的，啊，所以美国、韩国、武跟日本三有诶拢比较经过。哦，啊，三是入巡诶，像我来讲诶，咱内底人来讲诶，咱台湾民政府诶讲诶入巡诶战，对即块地就是日本天皇所有。哦，日本天皇是安那来的？就是下关条约，依然用民国公法、咱方面法，即个第一变的。美国总统阿布达人占领权，提条约出来嘛，旧金山和平条约嘛，占领即块地嘛，23条A嘛，啊，什么人的土地向占领？吼、哦，就是日苏美战啊、哦。啊，这咱明仔去，赶快咱台湾民政府去的入去，咱也是政府，日本政府甲台湾民政府。所以日本天皇同意将这政权和日本，吼日本的土地，台湾这要咱台湾民政府管理，连日本天皇都默认。吼，所以讲咱逐年有机会要日本接收，还是8月15，足侪人要去，就是安尼。咱是拢官方的，官方，吼，啊，咱去也是去出任务的。吼，这我2014年我有去过。啊，这就是内湖金毛路100号啦，这美国海军陆战队。啊，是啊，中华，我咧讲诶，中华民国号召袂使入联合国，对当时开始啊。2012，伊个以后开始联合国，就开始无受益中华民国新闻诶迄落号召。啊，所以讲，联合国有讲用台湾民众用摕台湾政府合法的驾照甲身份证，啊是算是台湾政府的身份证甲驾照。恁有咱台湾民众写台湾政府身份证无？恁有去遐看无？我顶年有去美国，阮就去联合国，我伫遮，阮来摕咱台湾民众身份证，摕中华民国护照，我伫入去哦。阮讲我有这张，安尼塞入去。啊，这张证件真诶假？真诶啦！你若创一张啊证件，买咱这张啦，我10000块的，你去请啦，你。创一张啊，活活去！咱这足俗个呢，我10000块，咱讲你若过有过较好个，有人承认啊，安尼啊，你若一张啊，我开10000块啊，活去！你真个物啊，假物件啊！咱讲三是本土台湾人，公民甲国民，我哩讲个爱分。恁若去请台湾民政府人权赔偿，一定爱 TW 就公民啦。剩的判别外国的吧，外籍新娘、外国人来请咱台湾民众身份证，会使请无？只要伊资格会下，外籍新娘会下，拢会使来请。不过伊袂使人权赔偿，就是伊是咪伊毋是公民，公民甲国民有分啦、啊。哦，啊，你请马英九因查囝入美国生出来公民啊，马英九摕着卡就是国民啦、啊。即摆中国对高个车了，发了中国居住证了无？居民、国民都是一样啦，只有公民跟国民、居民不一样，公民跟他们判别不一样，啊、哦，
所以讲，你去啊看看真侪物件，啊，美国的公民65岁领800块美金啦，啊，国民居民600块啦，啊，这样去，这我用，这我早讲你听。所以讲，公民甲国民你要分得清楚，分得清楚你就知足清楚的。那不是中华民国公民去选举，哦，摕国民身份证，你如讲咧，因就加选举加民主嘛，啊，咱去用骗到足欢喜的，啊。啊，即我是为联合国内底翕的，啊，啊，我是讲，我拄仔你讲的2758决议文嘛，恁注意听这2758决议文。很多人可能听过这个2758号决议文是什么，但是完全不了解这个背后的背景，还有一段其实没有被教过的历史真相。在这个 Buzz Orange 这边他怎么写的，我们特别来带您看一下，寇姐。这个2758号决议文呢，它里面的决定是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承认他的政府的代表为中国在联合国组织的唯一合法代表，并且立即把蒋介石的代表从他在联合国组织及其所属的一切机构当中所非法占据的席位上面给驱逐出去。好，在这里，这2758决议文呢，这联合国的决议文，这也是联合国内底法通过，啊。这个中国，我刚才你讲的讲这，所以代表权，嘛中华民国未使搁入边联合国开会。啊，是啊，台湾的新闻啊，足简单咧报者，台湾民进党连续两年拢去联合国开会，这是真的假的？政府废话，唔是真的，政府要打的入边，是啊，咱会使代表台湾，伊未使。中华民国是中华民国，台湾是台湾，台湾的代表权是台湾民进党的代表。好、哦，即摆讲美台关系就是美国甲台湾。的关系，甲台湾民众的关系，美华关系就是美国甲中华民国，美中就是美国甲中国，所以你要分得足清楚的。所以2758决议文，唔好讲断交有无，都无中华民国那断交，断交你要先甲中华人民共和国邦交，迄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接受所有中华民国，唔是断交邦交啊，这你要分得清楚啊。好、哦，接受因为。真侪物件拢中国接受伊，哦，啊！你也看讲这个新闻，这个判决来。我国的邦交国有人见了钱之后就变心断交，这一回恐怕得要付出代价。我国邦交国断交之后就没辙了吗？根据外电报道，台湾国营的中国输入银行跟我国断交非洲3个国家打官司，其中2起已经胜诉。成功追讨2亿1200万美元，大约是新台币64亿3100万的未偿还贷款。而这两个国家分别是在1962年到1998年跟我国有外交关系的中非共和国，还有在1960年到1973年有邦交的刚果共和国。由于这两个国家跟台湾断交转承认中国，因此我国追讨未偿还的债务。目前美国地方法院做出有利我国的判决，虽然彰显出断交就得还钱，不过还不知道目前这两个国家将如何解决这笔债务问题。来哦，金毛佬开的钱差不多这样。哦，啊，你有看无？美国法院注意听哦，哎，奇怪，一个美国法院去判决这中华民国啊，全世界有一个国家叫我国的，哦。全世界无一个国家叫俄国的，所以讲，你判决这种奇怪，美国敢那法院顶法院用判决这個。顶年2017年3月30日，美国高等法院讲中华民国的律师啊承认讲人家国籍啦，啊，即美国讲咱来申请人权赔偿无？讲的啊，谁拢讲美国？哦，啊，即新闻无人讲，哦。啊！尤其你啊，看迄兆丰银行哦，今年讲听讲年终上济啊，银行价上济啊。兆丰银行啊，吼，恁若唔知，恁用谷歌去哩找。兆丰银行伊较早顶一个名，前身的名字叫做中国国际商业银行，过去哩叫中国银行，过去哩叫啥银行啊？大清银行，清朝印钱的银行啦、啊，上时代中华民国拍败啊，时代。变中国银行，中华民国是中国印钱的银行，是啊，要阁改做中国国际商业银行，伊惊向接收伊啊，国民党甲共产党战争啊，伊惊要接收伊改做中国国际商业银行，啊，到尾2758这一运出来，惊向提改做兆丰银行，安尼有清楚啊吼，哦，你来上网路去看，这袂使我袂讲，你看到奇怪，台湾人是啊足够注意，哦。
啊，这阮江苏啊，找一寡资料出来，恁讲，哦，恁就看足清楚的，啊，啊，因这主导权拢周美青啦，啥拢因中国人啦，啊，啊，咱来讲二次控美案，咱我来讲啊，要告赢美国政府吼，无简单啦，尤其有一个人，两届拢告赢，拢难必死定。第一届也是伊告赢，第二届伊告赢，不过第二届的人较侪。第一个是南秘书长，第二个咱夫人林子安，第三个台湾民政，哇！恁来上初级班恁老袂，恁还阁上过高级班，吼、哦！啊，阁了后有华丽点招、职务点招、职前训练过五关了，你就是台湾民政府。你要参加这个行列无？要过赢美国政府这历史上的老名，这拢还会赴，因为。美国的地方法院民事庭还没判决说人权赔偿要多少，还没判决，这是我跟你说的、哦、所以我们这是要去告你不知道，那美国跟我们说，美国说叫我们再告美国政府跟中华民国再告一遍，那就是要做确认判决。在2015年2月7日还告了，2015年3月12日我们在那个华盛顿特区的国家记者俱乐部遐开记者会，咱夫人开的。阮顶年伫遐开酒会啦，同款伫遮啦。哦，恁后壁遐有一本迄个细册，吼、哦，细本诶，迄就是咱夫人三月十二，吼、哦，二零一五年三月十二迄本册，迄后壁遐有，恁拿摕去做纪念，遐拜未过家人啦，迄摕拢恁诶，哦，啊，一日摕一本啊，就好，卖摕伤济。所以伫遮用诶时阵，有一亿人已经知。外国人知影足济，是咱台湾人唔知，吼、哦，即咱去看者，吼、哦，哎呀，应该国际就是这个，吼、哦，伊个俄国有吧？我怎来讲俄国？全世界一个哈、哦、俄国啊、哦，就是这张文，这张文也是行政单位，美国行政单位提予咱的啦。伊中华民国来有带一个军政府，甲带一个民政府，吼、哦，这。这就是迄阵的民政府，迄叫中国台湾行政长官公署。伊带来的这是民政府，啊，伊军政府是啥意思无？中国台湾警备司令部军官区，我这全名讲你听，迄叫军政府。这个军政府来到伫两千年正月二八，啊，改到行政院海巡署。好、哦，这个、军政府来到伫今年的四月七，我当你讲太平岛啊。周美军伊啊军事占领的啊，已经四月初改到海洋委员会海巡署，中华民国中国出来军政府已经消灭啦，已经无啊，美国啊提掉啊，吼啊提掉啊，吼啊这就是这类民政府，这类民政府我每段啊讲你听，吼啊这就是咱2015年的 EU， 这里 FB 网络足流行的，我传起嚟我网络，吼拍我名，我 FB 也拢有。这个作轰动的，结果中华民国惊到，中华民国惊到，我的百姓看这个新闻，伊用啥你敢知？即摆去用关出来啊，定心魏应聪判无罪，就是安看这个新闻，哦，所以恁去看，恁用看足济啦，哦，所以讲咱的台，咱台民政府已经告落了后，美国动作愈来愈大，所以2016年四月二八，哦。咱有发布一个新闻，讲咱美国军政府所属的台湾民政府去美国法务部国家安全署准许登记为外国的政府，啊，咱唔有公关公司的游说，所以咱内四月二八内了后，五月二三 G 社们，哈、哦，日本所开 G 社们开始拢刊登咱的台湾民政府，哈、哦，咱提前去公告哈、哦，这五月二三。啊！即我哋讲嘅，即就是菲律宾、各中华、各中国嘅迄落个啊，填土造礁，即是海荷兰海牙仲裁庭判决嘅，伊违反国际海洋法。哦，所以中国吼、哦，中国不管是作侪国家使拍，就是伊违反即国际海洋法。哦，好、哦，即按 G7 哈，即、哦、啊，即是顶年嘅 G7 集团体，今年咱哪拢有啊？今年基线的集团也拢出来啊！哈，哦，咱从顶年去联合国，今年去联合国拢出来，是啊，全世界拢要甲台湾民政府照会，讲咱是诈骗的，因讲的啊，中华民国的媒体啊，
啊有无？咱合法的啦，吼、哦！美国要安那去做无缝接轨，咱用豆豆去看，吼、哦！啊，拢是美军，啊、哦！啊，这就是台美日，咱讲中华民国来保护台湾偏硬的啦。台湾这块地上的保护，美国甲日本啦，美国甲日本啦。啊，这块地保护什么人上济？你知无？保护中国人做好康的比人家后较济，吼、哦！这点你也记哩。咱这块地保护中国人，吼、哦，因咱未去中国撇开，吼、哦。啊，这是顶年美国唯一的太平洋空降师，咱拢讲海军陆战队上厉害无？全世界的兵种上厉害是空降部队，伊是三栖部队啦，用对天顶追上，吼、哦，弄落来，吼、哦，这拢入来啊。所以你来看一挂反恐训练有无？中华民国即摆讲的反恐训练，遐小组啊，拢美军的训练，哦。啊，当初美国讲要解决中华民国政权，也无人讲啦，可能有当比照菲律宾、马可斯直升机落来，就要再造。所以讲，这顶年拢会讲护送总统撤退演练，哦，是啊，要护送伊撤退。就是要再一造啦，哦，所以这个新闻在做的时阵，因中国人知，所以韩国以后讲能捞就捞，能分就分，到尾啊，伊公说换这个讲，你啊，就现在在公教怎样，能捞就捞，能分就分，大家来拖垮这个政府，好不好？好，你看我们陈志正讲的真是有模有样，充满群感和。他这个毅力啊，这都中国人，这都是平安岛啊，这我跟你说，意大利不敢说啊，都是平安岛啊，韩国人都是平安岛啊，这有事情要回到台湾的而已，他们那储气好啊，邮政储金掏空都是平安岛，所以你看这说要拖垮这个政府，中华民国就不用那样嘛，他们中国人来就有目标啊，尽量拿要拿嘛，哦，所以讲，咱去啊看讲，咱今年去联合国的吼，即、哦、你官网去啊看，哦，咱内底拢翕相，哦，哦，啊，我要你讲的就是，即咱里啊，咱内底举办，吼、哦，拢迄落，你唔当去哩咱遐去看吼、哦，咱官网做些啦，这是大机构，我哩讲一下，咱拄则我哩讲啊，咱来上这法律啊，吼、哦。这个战争法里底，我来讲一个上简单的战争法，这也是咱必须得融会贯通的啊。战争法里底上讲了，占领袂使移转主权，咱台湾加一个流亡政府袂使上地合法。三是占领袂使移转主权，台湾去用占领，这主权袂使移转。你美国打赢足济国家，伊打赢海山、伊拉克有无？土地有变美国的无啦？你像二次世界大战，伊打赢。德国、意大利土地有变美国的无？是啊，独独日本天皇的土地出问题，北方输到台湾平后车啊，对不？甲韩国一个独岛有无？独岛还是主岛迄个有无？迄拢纠纷，吼、哦，拢日本天皇的土地。所以讲，占领袂使移转主权，即你看有无？打赢阿富汗啊，啥伊拉克土地有变伊也无？美国啊、哦，美国打赢日本。日本的土地也无变伊个啊，所以这叫占领袂使移转主权，吼、哦，怎样啦？啊，流亡政府袂使受地合法。这流亡政府有一个个趣味，我拄仔哩讲军政府啊，吼、哦，我要哩讲民政府，吼、哦，这个民政府啊，哈、哦，中华民国出来是中国台湾行政长官公署，迄叫民政府，来自1947年六月初啊，改到行政府。台湾新政府，迄就是民政府。啊，你捌听到李登辉讲要做中华民国台湾之父无？是啊，人讲李登辉要做中华民国台湾之父，啊，一个要做台湾之主。哦，这台湾之父、台湾之主足趣味。李登辉想要做中华民国台湾之父，你毋知？伊伫1996年，伊中华民国开始用民选总统，伊选掉了。伫1997年的7月。伊要将台湾省政府庙废省庙废掉，
美国讲未使，爱动手。你废掉都无民政府啊，美国都代志都大条啊。所以美国佫作生气的，吼、哦、作生气的。所以讲，伊伫1999年的8月15日，伊从即咱较早是用即张的，无1000块用即张的。中华民国台湾银行，你看伊那底里边啊无？无底字的面顶吼，哦，你看好啊。哦，我哩介绍，真个甲假个哩讲者，因个货币阿摆也无人会承认，吼、哦。所以美国生气了，伫1999年8月15日，叫这张办做个好，中央银行。迄张啊叫代票，咱正常个台湾银行啊叫代票，这张叫中国钱。这张钱当时开始发行个，你敢知？2000年，吼、哦，7月13日，淡水变起来发行个。喺美国知影讲，你要流氓政府上地合法，所以美国已经动怒啊！这个政府，这个中华民国，这中国人，这武啊，足厉害，哦！所以动怒了，哦！我哩讲，你2000年啊，7月13日发这张，你2000年啊，正月28日，将中华民国警备司令部，哦，军管区改到哦行政院海巡署，哦，迄里。2000年正月二八，啊改到安尼，所以你要看讲中国人伫遮咧做啥，所以咱百姓爱去看讲一寡遮问题。我们台湾民政府，他拿的车牌，他不是伪造中华民国的车牌，他拿的身份证不是伪造中华民国的身份证，他也没有伪造美国的护照，他就是告诉你说我这可以用，而且未来可以用。未来的事情谁知道？说不定过20年，真的美国政府跑来接收了。说不定台湾民政府这些人真的买了那个有效啊！我们在质询的时候，法务部跟内政部告诉我们说有啊，我们也接到，我们也知道检举啊，我们也请示了高检署，高检署告诉我们说，他那个不违法啦。因为今天执法单位在国民党的时代、政府时代要去抓他不容易，今天对民进党的政府来说一样是一个困难。也就是他这个是一个政治主张，可。马英九跟民政府比较起来，他更可恶，他就有点像我们用中华民国那个1000块那个中央银行的钞票，但是他是假的，他是我们假的国家元首啊，当了国家元首还其心可诛，这哪一个比较严重？当然是马英九严重啊！哎，我讲，你有看讲，你有讲中华民国1000块也是假的吧？无中华民国，所以个中华民国里只大行拢也是假的。中华民国讲是安那假新闻哈济，中华民国所出来新闻拢也是假的，对无？所以讲你去看遐作者，伊个证件偌济假的，对无？咱假公民啊，假中国人去投票，哦，这拢也是假的，哦，这你这去看。所以有讲无？咱个新闻政府伪造因个无？咱哪里个？这美国做出来，美国认定个。咱个新闻政府后壁也是写 USMG 呢，咱车牌拢有写呢。我讲迄四字袂使冒用，啊，冒用内拢有代志，所以讲因会讲愈清楚，吼、哦，你会知影讲，咱台湾民众一路行伫遮，吼、哦。你啊看，我拄仔哩讲过啊，伫伊个民政府，中华民国初来民政府，伫1947年，哇，本来讲，我哩讲唔是啦，伫即个要废省，到尾啊动省即个，来到伫今年。7月7日，已经行入历史啊，预算拢无啊。所以讲，恁若来参加台民，恁若知影讲，咱后个战争，咱伫个战争状况下，咱也有军政府甲民政府。中华民国出来，军政府也消灭啦，民政府也消灭啦。即摆伫台湾地区，诶，军政府甲民政府是啥？就是咱。咱是美国军政府，台湾民政府。哦，这点你也知，所以讲咱的身份证面顶敢写政府啦。迄台湾国的三面，你啊四下拢唔敢写政府，因的身份证明面顶唔敢写政府。哎，身份证面顶唔敢写政府，敢咱台湾民政府这张啊敢写呢啊？尤其咱有这论述了，偌趣味嘞！咱台湾民政府生贵个不好做出来，后尾什么美国台湾政府，伊的身份证啊唔敢写。台湾美国台湾政府身份证唔敢写，伊写台湾人身份证，啊有诶写台湾国身份证，作者，吼、哦，因拢唔敢写政府这两字，写了政府这两字，
哦，你伫中华民国的体制内，伊无啊。你也有中华民国，迄叫叛乱。咱今仔讲着美国甲日本，伫中华民国刑法100条、101条、103条，咱台湾民政府伫中华民国下所犯的刑法是犯着啥？你知无？内乱、叛乱。啊，咱讲美国甲日本着外犯罪。哦，啊，如果你也佫加些政府，你就是对军政府的挑战，所以你要用身份证，你要写政府这两字，无人敢写，是啊，独独咱台湾民政府敢写，因为咱是合法的政府，哦，咱想去联合国，伊中国、哈、哦、俄罗斯，因拢是理事国嘛，伊想咱要开会，伊唔敢无人入去，咱台湾民政府入去开会，伊啥名义入去开会，你唔知？咱是比占领，咱是以美国军政府、台湾民政府的名字入去开会。咱以战争法内底入去开会，美国传入去。如果人啊反对咱去开会，就是反对联合国，哦，反对国际战争法啦。所以咱要去开会，共款拢会入去，毋是袂。哦，啊，这要你讲的，这就是民政府，哦，这就是中华民国出来民政府，7月7日进入历史。哦，这点咱豆豆落去看，豆豆落去栽的时阵，都安尼。选择，我们应该以行动向世人表明，两岸中国人完全有能力、有智慧解决好自己的问题，并共同为世界与地区和平稳定、发展繁荣做出更大贡献。你有注意听习近平讲吗？这就是在新加坡马英九在这两岸的中国人，你想要强调两岸的中国人，台湾人不是中国人，哦，台湾人不是中国人，啊，是他们都会坐来说，中国又设一个反分裂条款，哦，你会记得中国的叛乱组织是谁？对，中华民国，中华民国都要反攻大陆，有没有？所以你参加中华民国较危险啦，哦，你还记得？哦，啊，所以讲，因就反分裂条款，哦，啊，美国也设台湾关系法，啊，是安尼坐来讲，咱伫2010年7月7日，伫华盛顿D.C. 设办公室，美国赶紧讲叫中国人的气象来去对打去，所以伫2010年6月29日，哦，两华中国人与国共有一个和平，哦，签啥一科法。中华中国人同意了，咱唔知道。哦，今仔广告讲到这，好，谢谢。